接下来这种策略呢叫最早 earliest 哦 ，due day 呢是交期哦优先，那它的缩写呢叫 EDD 啦哈、哦。那它基本上呢这种这个排列的方式是订单考量哦，根据订单的交期越短的哦排在越前面，所以呢你排序完之后呢变成25679啊、哦，所以这个是排序的这个方法。针对第二个、哦、行来做 排序，所以呢基本上呢它排序方法呢是第二个行、哦、所以呢一样延续呢前面的这个概念，怎么样呢，我们呢这个引数的排序呢是针对第二个行来排序，排序完之后呢在选取的过程中呢就是按照它的排序的结果来 选取、哦、所以呢再把它指定给 EDD， 好、哦，这排完之后的结果，所以排完之后结果呢，就是左边这三个，好、哦，然后右边这个又重复了，对不对？这流程时间算出来分别是1 4 8 10 16，所以平均时间呢是 7.8。